朋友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要跟大家谈谈不纯的阅读 2.0 试题设计的冰山以下的秘密。那这次我们要讲的是符号运用跟沟通表达的素养4的部分。那今天我们要选什么样的题目呢？就是我们要来选我们83页的第一题，也就是我们透过了缩文解字里面的文字叙述呢，让所有的这个学生在阅读的时候可以透过实体的颜色来做一个判读，也就是从图的颜色跟文字的搭配来做一个图文的转化。这是我们第一题很重要的一个让学生能够自学的部分。那第二个部分呢，我们选的文章是微表情，所以有时候人家跟你 say yes 不是真的 yes 哦，所以我们选了第三题，也就是达尔文他写过人与动物的表情，所以我们可以透过表情来理解别人的心理，那个内在的心理呢跟外在说 yes 是不是能够表里如一呢？所以这一个题目呢，就可以从这个可爱的这个人形娃娃的表情呢，来让学生也是做图文转化的一个判读。因为在这一个素养，我们是属于符号，所以我们会有很多的符号题。那么在第三个1000多年前的货币战争，我们就选了第二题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们透过数学的图表，让货币的这个出口跟这个进口来学会什么叫做贸易顺差。所以呢，这个贸易顺差搭配我们的这个长文，来让学生能够呢，进行第三层的图文之间的一个很好的配搭跟学习。在素养这一块呢，我们在文部分所选的文章是《聂隐娘》，因此呢，这边我们特别推荐的是第五题，也就是呢，一个武侠小说里面出现了很多的一个人物，那往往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人的观点，但在这边呢，我们做了一个角色的转换，让你发挥你的一个想象力。假设你今天是聂隐娘的父亲，或是聂隐娘的丈夫，他会怎么样来说这个故事，甚至他想要跟聂隐娘说的是什么，产生的是一个意味的一个思考。原来我们在看小说，在看一个符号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从不同的观点产生一种新的一个想法，甚至产生一个新的刺激。例如说，我们在《不纯一》里面谈到的是《时速列车》，有不同的一个结局。那是不是聂隐娘似乎也有一些不同的结局和不同的一个说法？那我们现在来看素养四符号运用跟沟通的国写。这个呢，我觉得挺厉害的文本。他说职场上的 email 如果出现了微笑的符号，会让人家感觉我们很不专业。那为什么会是这样？而且还会感觉你很无能。那如果写标点符号，标点符号写得好应该是可以，可是乱写的也是变不专业了。所以我们就透过这样的一个颠覆学生思考的一个文本，让他去写书与我这样子的一个相似的试题。那么最重要是要让他怎么去截取讯息，然后并且利用讯息里面的观点去阐发自己的一个思考，那么也能够去澄清就是所学跟自己之间的关系。透过这个写作便利贴呢，我们可以理解，其实呢微笑符号不会让陌生人觉得很亲切。所以未来跟陌生人写信的时候，我们要特别注意。对，在不同的场合有不同的表达的方式，不论是表情或是符号，其实它是有不同的区隔的。用这个地方来跟大家谈一谈关于符号的运用，我们该有这样的一个思考。对，而且在我思考的时候，我提出两本书的看法，然后让我们的这个学生可以透过这两本书能够加强他的举证。这就是我们写作便利贴非常重要而且很贴心的地方。谢谢。